果人们对一个人十分尊敬，便会给他一个尊称公。千年历史中得到这一尊称的有令天下归心的周公，用兵如神的姜太公，刚正不阿的包公，再有便是关公。这些古人一旦被尊称为公，无一例外的都被人们逐渐神化起来，成为半人半神的人物。在这些人物中，最受中国老百姓敬仰的便是被尊称为关公的关羽。一直到今天，对关羽的信仰一直存在，人们一方面仍然把他当作财神来供奉，另一方面又把他当作庇护平安的一方神圣。我们在许多香港的影视作品中都能看到，香港的警察局总是在比较醒目的位置摆上一尊关公像，出任务之前总不忘记向他上一炷香祈求平安。在朝廷与民间的双重作用下，一直到民国前，关帝庙遍及乡野。其中关羽出生地的泰州关帝庙，埋葬关羽身躯的当阳关帝庙，埋葬关羽首级的洛阳关帝庙，以及福建东山关帝庙，并称我国的四大关帝庙。台湾的关帝庙大多从福建东山关帝庙分灵过去，如今在台湾大大小小7万余座供奉各路神仙的庙宇中，关帝庙就有14000座，而且这些庙都是私人供奉维护的。关帝庙中用来占卜的专用签称为关帝签。过去清代不仅关帝庙香客众多，人们还相信关帝庙求得的关帝签会特别灵验。1842年，清杨威将军易经奉命主持浙江军务，当时英国侵略军已经抵达浙江海面，易经向关帝爷祈福，因为签上有虎头人三个字，手下便附会说阵，表示在虎年虎月虎日虎时出兵就能获得全胜。结果易经在准备不足的情况下贸然出战，结果一败涂地。作为关羽的故乡，泰州对关羽最有感情。在运城地区有许多以关公、关帝或者关老爷来命名的商店、学校以及企业。除了每年10月泰州关帝庙举办金秋大祭活动之外，相距泰州关帝庙不远的长平关帝家庙每年也在关羽的诞辰日举办盛大的祭奠活动。每逢这种活动时节，海外的华人也会纷纷前往。如今关公信仰已成为凝结华人的一个纽带，祭奠的黄钟大吕之声震撼华人的心胸。明万历人生中秋家子，皇帝亲命承祭官，仅以香烛清浊疏修之殿，告与挟天大地之神乐，身为名将，莫畏显神，忠义仁勇。虽然关羽生活的年代还没有后来的戏曲，可是泰州关帝庙内仍然有两座戏台供奉，其中一座戏台是一个临时性的建筑，平常是门廊，要唱戏时台板一搭就是戏台。由于这个戏台离关羽正殿比较远，民间传说这是因为关老爷怕吵把戏台给撵到门口了。我们这个地方上这个关帝庙比较多，不管大小关帝庙比较多，这个要是今天晚上称
这个黄连喜，你必须到庙里，就是烧香、磕头，啊，晚上演出，以求平安。在那个关老爷那个家庙，那演戏的时候啊，就是我们有过去有一个卫城剧团一个叫老师叫董金武，也听说他们在那个庙里演戏的时候啊，那舞台上不知什么原因就塌了一个脚。后来我们去演以后啊，当地群众就不让演这戏。后来就是一些解封以后了，不信这个了，就是把那个庙门都开启。开启以后啊，就去晚上让老爷看戏。结果呢，就是我把太阳这个沾了以后，就是回到北道那个紫太阳的时候，那个道把子突然还不噜噜噜噜一下直接就飞到庙门那个大门口去。当时舞台底下那挂钟一呼都立起来了，一都看那个道把子，就在人不说什么迷信嘛，总是挂钟以为这是老爷下凉了，老爷下凉了，这是自己亲自经历的这个小故事。关羽的一生充满了传奇色彩，从温酒斩华雄、崭露头角开始，三英战吕布、千里走单骑、赤壁之战、收降黄忠、单刀会、刮骨疗毒，一幕幕惊心动魄的故事让人听来神往。但是由于这个人物在后世已经被逐步神化，因此大意失荆州以后的故事不能在戏台上上演，我们无法在戏台上看到他奏麦城时的悲壮，只能看到他一系列意兴风发的壮举。在戏台上，关羽戏只能演到他生前最后一个辉煌时刻。连长须黄金甲，新编历史剧《水淹七军》中的关羽，比以往关公戏中的形象更具人情味，重新演绎了关羽与对手庞德的关系。曹方将领庞德本来是西凉马超的部将，因为与马超失散，马超投西蜀之后，他改投曹操，得到了曹操的器重。这也是一个士为知己者死的英雄。在战场上，面对已经威震华夏的关羽，他抬棺大战。为大国忠忠良将，当年还勇士家常。面对庞德，关羽没有了往日那个目中无人的狂傲，而更多了英雄之间的惺惺相惜。这其中不仅是对庞德勇武的赞许，更是对庞德忠义的敬重。
夫人、少夫人闪亮登场，为关羽更增添了几分人情纠葛。由于关羽的儿媳死于庞德之手，关羽与庞德之间的关系在国仇之中又添加恨，公仇之上又添私仇。然而大将风度不仅仅表现在威严肃穆上，更表现为仁慈与宽容。庞德兵败，关羽仍然想放他一条生路，庞德自己选择撞刀而亡。好，有三条出路，任你选择。我来问你这一，归顺安逃生这三。赵子文，至于朕众泰山，丈夫忠义，德云天，多谢云长功成全，盼得支援。后，关羽激动地把当年曹操赠给他的大红袍披裹在庞德的身上。关羽一生忠义，唯独因为政治立场，总是欠曹操一点人情。在这出戏里，关羽最终把这点人情还给了曹操。